让肠，让肠现在出新口味了啊！我这个只是蒜香的，这个是爆辣的，爆辣的我给你们就是看看，我不敢吃，太辣了。嗯，我上面嘴能在嘎嘣脆，那个辣酱，这个爆辣的超级辣，又辣又香，但是一定要能吃辣的去拍的。嗯，好香。西红柿鸡蛋的，香菇鸡蛋的，多好吃。我是用空气炸锅烤了一下，嗯，我是解冻之后一面烤了15分钟。在减脂期间可以把它当主食来一个。真香啊！爆辣的，我上来一点尝尝。我每次吃爆辣的都得喝老多水，辣的嘶哈的。这里面是还有小米辣吗？就来那小块得了。太辣了，能吃辣就去拍爆辣。嗯，